声音的部分的话呢，在我们的声音下面呢，可以看到声音下面呢有5个选项啊，音乐、音效、提取音乐、抖音收藏和录音啊，一共有5个部分。那这5个部分呢，大家这一块呢也可以先记一下，就是我们要收藏一些熟悉的音乐，然后呢用外部音乐的时候呢要注意一下音乐的一个版权，尽量使用一些无版权的音乐。我们来挨个的来简单的说一下。啊，我选这个好了啊。那比如说我们选这个刚才这个姑娘，古风的姑娘，然后它这个视频的话呢，它里面声音已经去掉了。那我保险的话，我把声音再关掉一次，就是把这个原声的关掉。然后呢，我们接下来叫添加音频，对不对？版权校验啊，你看有版权校验。然后我们来加音乐啊，音乐的话呢，我们可以看到这里面呢，就是在剪映内，它就提供了很多的音乐，我们可以听一首歌。比如说我们选的这首音乐啊，然后为了方便起见呢，我把这个视频稍微给它粗剪一下啊，我要剪短一点，剪短一点啊，随便剪一下啊。然后我们来看看这条视频是什么样子，加了音乐以后啊。他写道天星辰大海前方等待，愿浮华乱世一世安康，迎接那百川拥有山。好，发现问题没有？这其实是很多同学刚开始做的时候呢，会遇到的一个很常见的问题是什么呢？就是我加一段音乐进去以后怎么样？音乐太长了，我的画面都放完了，音乐还在放。那么这样的一条视频，如果说你点击右上角的导出，会出来一个什么问题？你就会跟刚才我们看到的是一样的，就是前面是有画面，对不对？画面完了以后怎么样？变黑了嘛，对吧？然后音乐还在响。啊，所以呢，这里面就是加音乐的时候呢，要注意，就是如果说你音乐太长的话，你超出画面的时候呢，我们音乐也要给怎么样？音乐也要给它删掉啊，分割开，把后面的删掉。我们这样的话就到这就停了，对吧？到这就停掉了，对不对？到这就停掉了。然后还有一个就是音乐的结尾，音乐结尾的话呢，像刚才我这里还 OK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这里刚好是一句话唱完的部分，所以听上去还比较舒服的，是吧？然后你可以再仔细的给它调整一下啊。我们看这个音型可以看出来，对不对？这个音型怎么样？这个地方是一个波谷，就是刚好他唱完的部分啊。我们可以给它往前拖一点，然后呢是画面可以往前拖一点啊。那么就好了，是不是？但有的时候呢会怎么样？有的时候呢，它比如说，我的画面呢没有完，对吧？然后呢歌呢也没有完啊，那这个时候就会很难听。我们看一下，那怎么办呢？这个时候呢有个办法是什么？就是我们选择我们的声音，然后给它做音乐，我们给它做一个淡化，给它做一个淡出时长。我们听一下最后的部分啊，对吧？那么用淡化把这个声音给它逐渐的削弱，这是一个方法。这是音乐的部分。当然这个音乐呢，我们要注意，这个音乐的话是我们刚才随便加的，然后感觉听的还合适。但这个音乐能不能让这个视频混倒是不一定，对不对？所以怎么办？所以刚才其实我给大家已经演示过了，我们要去寻找最热门的音乐啊，怎么去找？怎么去找？我们来看一下，打开我们的抖音，然后搜索，然后呢，在下面找这个音乐榜，对吧？音乐榜进去以后，我们可以看到这里面就有什么？这里面就会有这个当前最热的榜，第一首歌啊，Hello 每一天，对吧？有这个飙升榜，有原创榜，对吧？它这有很多热门的榜。然后这里面呢，比如说你选一首歌啊，比如说我这里面选一首这个吧。我想说世界万物一切都不经意。好，所以刚才我们提到了，就是我用剪映的时候呢，我要用抖音的账号登录，为什么？因为我用抖音的账号登录的话呢，我就可以把剪映跟抖音呢给它连起来啊，所以这个时候我把这个部分给它点个小心心，
收藏成功啊，收藏成功。然后我们回到我的剪映里面，我现在把刚才那首歌给它删掉啊。然后这个时候我点我的抖音收藏，你看到没有？这首歌就过来了，是不是？刚才我收藏这首歌就过来了，然后我就可以使用这首歌了。我就可以使用这首歌了，是不是？这样就很方便啊，就是我可以在抖音里面选到歌以后呢，它会同步到剪映里边来。好，我们在抖音里面注意了，抖音里面的话，它现在在搜索栏里面的话呢，音乐榜呢只有3个榜啊，热歌榜、飙升榜和原创榜。其实我觉得 OK 了啊，基本上够用了。如果说你觉得还不够用的话呢，跟大家分享还有一个办法是什么？就是去拍的部分也会有啊，就是点击加号。点了加号以后呢，我们再点击上方的这个选择音乐，然后可以看到没有，这里还会有更多的音乐榜啊，这里还会有更多音乐榜。然后你选择 OK 了，给它怎么样？给它收藏一下啊，然后呢，我们再到剪映里面给它添加进去就可以啊。好，这是一个功能是音乐音乐，那么热门的音乐。去抖音里面找收藏的音乐啊，还有一个是比如说我平时刷抖音刷到一个好听的歌，希望我们都可以像黄永玉先生写的那样。好，比如说这首歌你觉得还 OK 啊，那么怎么办呢？那我点击右下角的这个唱片，然后呢再点击这个收藏，也一样对吧？那边也会有啊，这个我就不演示了。好，我们再回到剪映里边来。然后呢，下一个是音效啊，我们的声音里面可以加入一些音效，让我们的画面呢看上去更加的丰满。比如说这个姑娘呢在这户外，对吧？然后我们可以打一个什么小鸟吧，听一下啊，小鸟在树上唱歌，是不是？你看这样的话，这画面就很丰满啊，就感觉它就是在户外的感觉出来了，是不是？这是音效啊。音效里面有非常多的音效啊，非常非常多啊，大家有兴趣呢可以去搜索一下，让自己画面的就是一些小细节的话，加点音效呢还是很有用的。其实像我们以前的话呢，在做这一块的话呢，真的音效很头痛啊，有些音效呢你可能需要怎么样，需要自己去购买啊，去下载去收藏，有的时候碰到有些音效呢我们自己没有，那么或者说载不到，还要自己去录一点，很麻烦。现在的话，它就是剪映里面自带了很庞大的音效库啊，就非常的方便。然后声音的部分呢，还有一个部分是这个提取音乐。提取音乐是什么？提取音乐就是从别的视频中来获得音乐，它取得别的视频中的音乐啊。我举个例子啊，我举个例子啊，这个吧。对吧？它就是可以把别的视频中的音乐给它提取出来放在这里边啊，这是一个很方便的功能，就是这个提取音乐。然后最后一个选项是录音，录音的话就是用你自己的手机的麦克风去录音。那么这个录音的话就是你放在嘴边说就可以了，对不对？啊，但这里面给大家分享一个技巧是什么？就是大家在录音的时候呢，千万不要嘴巴对着它说我们的像比如说苹果手机的麦克风呢有2个，一个在上边啊，一个在上边，一个在下边啊。那么也就是怎么说呢？你对着它说话就会有口水音嘛，对不对？一般来讲的话呢，我们会拿一张纸上面简单的包一下啊，就像麦克风一样，外面稍微包一下，这样子来录啊，声音会饱满一点。